小春和应采儿出席活动，出场就像照顾老佛爷一样，扶着穿高跟鞋的应采儿，合照时应采儿脸都笑僵了，一秒变脸。陈小春想笑又不得不憋笑的小表情也是太可爱了。郭蔼明和刘青云同框，郭蔼明像小迷妹一样满脸崇拜的看着刘青云，而刘青云更是宠妻，看老婆累了急忙化身按摩师傅，温柔贴心的帮老婆按摩。刘嘉玲和梁朝伟出席活动，出场两人还手牵手秀恩爱，可下一秒刘嘉玲沉迷拍照，梁朝伟照了几次刘嘉玲都不走，最后梁朝伟直接甩开老婆走了。不得不说大佬就是用。周润发和老婆出席活动，无论什么时刻都会牵着老婆的手不放，给足了老婆安全感。洪金宝和高丽红出席红毯，两人十指紧扣大秀恩爱，洪金宝满脸春光得意，仿佛在说你看我老婆美吧。向华强和老婆出席红毯，自己甘当小跟班，默默跟在身后，全程都贴心护着老婆。傅成和方圆同框，全程和老婆手牵手，一刻也舍不得松开，画面看着非常有爱，这是宠妻如宝啊。